甲开开苦大教师案件法院今仔宣判，甲做灵宝的大姊判无期徒刑，小妹判刑18年。有台大病院住院医师性侵急诊患者，共判刑3年，敢会建立查询平台公开名声呢？为何曝光这部分爱讨论？高雄人母有人饲的酷气走出来路边，也若乌来要乌滴伫个大街路撞，影响交通。即马警方也要罚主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13日新闻，我是嘉豪。讲到这姓刘林某姊妹啊，涉嫌甲开苦毒教师案件，这台北地方法院国宾法官法庭审理了后，认定这开身躯顶的伤痕含忧郁病症，是这做林某大姊所造成的，而且这小妹无甲伊阻止，佮伫咧边啊险查天火刀，甲这大姊判无期徒刑，也那这个小妹呢是判刑18年。谢谢。姓刘二母姊妹啊，涉嫌激死查某囡仔开，妨以故意伤害儿童致死等罪嫌起诉。专案经过台北地院审理，甲国民法官共同评议了后，13将姊妹啊2个人以成年人共同故意对儿童虐待、妨害自由、使人死亡罪，同判刘彩珊无期徒刑，替代公权终身，刘玉玲18年有期徒刑。其等犯罪动机为以虐取乐，行为恶性重大，犯罪所生的危害至巨。迄今未与被害人家属和解。姓刘姊妹啊，互同判一大关键，都是2个人的犯案动机，互认定以虐待做误录，倒算审理阶段，刘彩珊一概无罪答辩，当庭拢认罪，也毋过合议庭认定对厘清犯罪事实甲节省刑事司法成本拢无帮助，也采信外向甲遗书的证词，认定开详细甲忧郁症拢是受虐待造成。刘玉玲互认定无阻止，颠倒复合，互家己有优越感，互看作是共同正犯。很感谢国民法官法庭对于被告2人处以我们希望求处的最高刑度，让所有这些潜在可能想要虐待我们这些可怜的宝贝的这些恶心的保姆，给他一个很严厉的警告。即摆一审宣判，甲检方的求刑同款，被害家属律师表示感谢，也建议替民事官司讨赔。打电话给刘彩珊的辩护律师，结果进前无处理回应。刘玉玲的辩护律师表示，收到判决书了后，会建议感受有上诉空间。另外，日后联名只以文字回应，尊重判决，也搁一摆回实例。单纯就这个刑度来看的话，似乎还是把姐妹2个人紧紧的绑在一起。如果真的是这个样子来论的话，我个人会觉得对妹妹这边是没有那么的公平。每一摆法院开庭，总是有大批民众到场声援，伫宣判之日也拢出席，又伫真侪人旁听。判决宣誓了后，更加当场拍破话，感谢法官，只是有部分的相关者无法度接受。我觉得无期徒刑真的很仁慈，非常仁慈。18年更仁慈。我希望政府可以把死刑修进儿少法里面。即马开案一审结束，也毋过涉嫌林母姊妹啊，佮互检方查出涉嫌对其他2名幼童有苦毒行为。今年1月另案互起诉，2名的姓陈社工也互以涉嫌过失致死、伪造文书等罪嫌起诉，等由一审审理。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后悔拢已经上万啊！讲到这开这个案件，去年爆出来了后，引起社会关注。一个幼囡仔防苦毒假死，也凸显到这寄养制度监管无健全的问题。委托外包了后，社工的方式，这社会局的监管介入，保护囡仔的追踪机制，拢无法度整合起来，也等于是无作用。我也认为讲，这每一项拢爱甲补强，强化社会安全网。民众已经真侪摆去伫街仔路替开来声援，关注这个疑似苦毒囡仔致死案，即嘛有一审的宣判，但是民间的脚步无停，持续化为设立儿少保护部，推动访视助理员的制度，提升义务的专业训练，和成立苦毒囡仔专职公务员等真侪项诉求。它不是单纯家户里面说爸爸妈妈动手而已，有政府的人要去访视可以介入的一个个案，这么长的时间却没有任何一个人进入介入。集会外开伫前年的9月，经过支福联名的转介，互细路的年母接手来安置。今年12月，还未等到洪收养颠倒相当过身，年母嘛洪指控讲苦毒囡仔，负责个案轰炸的2名的姓陈的社工，洪指控讲涉嫌访视失职，所以假造记录洪起诉。台北市社会局洪质疑讲监督无周全，介入10万一步。专去年4月起诉。
市府是伫4月底发细楼的年补上当60万，这幼囡仔还未负大汉，变作使人心痛的家庭悲歌，嘛会当看出教养制度的监管缺失。应该是去做的是，安置机构的部分的开发，寄养家庭的开发。如果真的要做保姆的照顾的部分，那也拜托，请把他的家人以及保姆的身心状况这个部分纳入考虑。开案是互各界拢真注意，嘛互各界拢提出建言，要来保社会安全网。对政府的监管爱有够力，年补身心状况的评估、社工敏感度辨识、补强和训练，还有欠安置资源，拢是爱改革的重点。凯滩事件之后呢，访视1年调整为6次，我觉得专业度提升以及专业的主责社工能够加强那个敏感度，然后来协助保姆，我觉得不是不行，但是就是要给一些资源。专案伫爆发了后，卫福部嘛修法，甲采用评估回归予地方政府，按算5月底的上路，而且当地评估规划设立2小专职单位，提出这规划的作为，就看敢会当来帮助这个脆弱家庭的幼囡仔，莫互这种无法度挽回悲剧，搁一摆来发生。记者综合报道。台大病院有一个姓的医师，趁急诊值班的时阵，涉嫌甲一个查某病患性侵，专案经过台北地方法院审理了后，甲这医生判刑3年。也因为最近才发生这款医生性骚扰、性侵的案件，医界团体就呼吁卫福部就要赶紧建立医事人员查询平台，民众就当伫网络顶头找到这不良记录。啊，然后卫福部表示讲，有请地方卫生局启动医师的听改委员会，啊，那敢要来公开这医生的名。这部分是搁爱讨论的。穿白衫的医师本底是要救人，没想到竟然变成性侵害的加害者。台湾病院的龙头台大病院，一个姓的妇产科大院的医师涉嫌对女病人性侵害，消息互大家听了拢错一个。医界团体认为讲性暴力是零吞忍，卫福部应该较紧来建立医事人员的查询平台，互民众会当伫网络查医师的资格、记录处分的记录等等，强化民众自主把关。针对惩戒以及判决确定的名单，依法本来就可以公开，而英美等国也都有建置相关的公开平台。事件是发生伫2021年6月的时阵，姓的医师是趁急诊值班的时阵，假作讲是要做性反应测试的理由，对查某病人脚内手内性侵害。专案经过台北地方法院审理了后，法官认为讲，姓的医师伫犯后完全无后悔的意思，判3年有期徒刑，专案会当上诉。对这卫福部表示讲，会照医师法，法文请地方的卫生局启动医师定改委员会。惩戒委员会他们讨论究竟会做成怎么样的决议，说给予什么样的处分，轻的会是警告，最重的会是废止他的医师证书。另外，敢会公布性骚扰医疗人员的身份，卫福部讲会进行研议，斟酌讨论什么状况会当公开名，搁要公开到什么程度。若无确定犯罪事实，就把名传出去。若是事后发现讲并不是事实，这嘛会对当事人造成伤害，必须要真细致、真认真，嘛需要对细节搁进一步来讨论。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川最近伫咧北京记者会顶头讲到这美中贸易协议的时阵，形象讲出一句，讲这对统一和和平真有利。美国国务院和 AI 厅是拢赶紧配合，强调川的发言敢若针对美中贸易关系，对待政策是无改变。And they've agreed to open China, fully open China. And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fantastic for China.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fantastic for us. 美中贸易谈判初期进展，川普伫北京记者会上评论上大的重点，就是和中国开放市场。因为讲过一半，煞突然弹出这一句。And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great for unification and peace. China will also suspend and remove all of its non-monetary barriers. They've agreed to do that. 敢讲美中谈判到顶，台湾正做条件，也毋过毋拿川普的前后文，无讲到政治议题。历史中所提起的 unification 其实除了统一，也有一致联合的意思。美国国务院甲美国在台协会 AIT 第一时间拢表示，川普所讲的是针对美中贸易关系，美国对台湾的政策无改变。就我方的理解，美中贸易谈判过程中，并没有触及台湾相关议题。另外，美方也说明对台海和平稳定的期待。并且反对透过武力或胁迫片面改变现状。那外交部总统府也强调，美国对台政策数十年来保持一致，台海和平甲稳定都是美国持久的利益，对台承诺有关强大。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总统赖清德就职特别满1年啊，进前接受日本媒体一间亚洲专访，伊也希望各国用飞航供应链来制衡中国，这不公平无益。那中国昨是发布新时代的中国国家安全白皮书，内容有写到讲袂去答应讲放弃武力犯台，或者是认为这届白皮书的内容对台打击范围扩大，日头也增加，手段也变侪啊。中国发布新时代的中国国家安全白皮书，在全文差不多22000字内面，除了坚持一个中国的原则和九二共识，嘛强调讲坚决反对台独分裂和外部势力的干涉，依法打击台独的蛮皮分子，争取和平统一，绝对袂承诺放弃使用武力，保留采取一切必要措施的选项。学者观察，中国伫核心项目内面，各种方面打击台独的手段，会当看出中国对武力扩张到非和平手段，包括大规模渔船的骚扰和围台演习等等。除了原来的武力手段之外，它其实在这里面又提到了更多所谓的非和平手段的进行。刘伟辉认为，讲新发布的白皮书内面讲到的相关内容，在过去的文件内面拢出现过。总体来讲，这摆并无新的讲法。昨天发表的白皮书是把中共近年来发表的各项文件做一个汇总，所以并没有提出新的概念，看起来还是一个持续性的政策。正正接受日经亚洲专访的总统赖清德，是今年第一摆接受外国媒体的专访，伊嘛用这个机会催各国用飞航供应链来制衡中国不公平的贸易。飞鸿供应链的基本是开放的。然后他所要创造目标是共同繁荣，那这样的一种的思维呢，比较符合目前的全球的基本价值观。所以呢，它不仅仅是只有一个台湾经济安全的一个概念，它也是创造全球繁荣的一个重要的倡议。对要就日满1周年的赖总统强调讲，美国的关税政策是造成压力，但是同款认为讲存在基本的价值观，就是专心伫建立民主国家的供应链，而且表示讲会当确保世界进一步繁荣和发展。不过伊嘛指出讲，台湾袂对抗华府，而且会进一步扩大对美国的投资、削减贸易壁垒，还有打击生产地等等的作为。记者综合报道。澎湖的渔民昨下晡通报海巡单位，讲伫咧澎湖小门西方30海里外海，有一个越南的渔船掠过界，海巡透暝甲这船啊，抑个11名船员带登去马经调查，敢是掠过界，或者是有其他违法的行为，这部分佫爱厘清。海巡人员伫暗暝甲船押回澎湖马经，船靠岸了后，11个越南籍船员拢爱留伫船顶。船长天光了后，互海巡带回调查。这只青色的渔船是越南籍。12下晡，澎湖渔民通报伫小门西方30海里的外海，发现这只船好亲像非法的作业。那目前我国会依照《中华民国专属经济海域大陆成交法》的规定来做处置。那近日渔业署会派员到澎湖来了解情况。如果进大陆进海期，应该是伊嘛知影，知影伊按这进来，按都家己内底作业啊，才有走遮。中国籍渔船越界事件真济，不过这届查到是越南籍渔船，这也是澎湖头一件查到越南籍渔船越界。不过为越南到澎湖这片海域离真远，各方专家表示，当年5月至8月中是中国的休渔期。除了为着生活，或者的越南渔民越界，也有可能因伫做海上不法的事项。那当然也会有潜在国安的疑虑，特别是越南渔船以往是比较少靠近台湾这里进行越界的。除了可能会是刺探或者是收集情报之外，也有可能是进行偷渡的行动。那这些都有待海巡署进一步的深入了解，才能进行判断。苏志文表示，是不是有协助中国伫做情报的收集，还是其他犯罪事件要去查？海巡嘛应该增加巡逻，才会当伫第一时间做处理。台湾本岛进前嘛捌查考越南籍渔船，并裁罚100万，渔业署嘛赶紧派人去了解，若做牵涉到不法，就会重罚。记者采访报道。受到国际这 A 型肝炎疫情影响，台湾的疫情当咧加悬。今年计共有73例，也出现头一个本土群聚事件，包括2个带做伙和2个伫咧工课场的接触者，目前有8人进行监测。
解封了后，个人出国旅游的热潮在延续。疾管署统计，今年以来下关境外移入17例，是最近8年以来的上悬。本土病例56例，嘛创3年同期的新高，有少年化的趋势，而且出现第一件本土群聚，2个做伙大的男性拢确诊。另外一个30多岁的男性是确诊个案工课场的接触者，这个工课场的清洁人员，一个30几岁的女性，目疑是因为摒扫接触环境确诊。跟往年比较不一样的是说，今年看起来这个传染途径比较多元哈。那包括就是可能生食一些那个像生菜或者是鱼贝类，或者是说透过这个环境接触、亲密接触哈，都有可能是这一波疫情的传染途径。疾管署提醒讲 ，A 型肝炎是透过粪口毒碱来传播，做伙食闻到防污染的环境，也是和感染者亲密接触，拢有可能会感染。防污染的菜物件嘛有风险，感染了后会出现发烧、规身躯真忝、食袂落、含巴肚无爽快这个症头，后壁会发生晕瘫。为了要降低下肝传染的风险，请民众爱维持好的食物件和卫生习惯，一定要用湿文来洗手。另外，国内新冠疫情的部分已经连续5礼拜起哩，新增加6例死亡病例，还有34例的重症，年岁上细汉的是无到1岁。曾经有到诊所就医，那诊断是感冒，那不过后来呢，他的症状呢其实没有改善，而且甚至有出现了这样严重咳嗽、声音沙哑，然后有这个呼吸困难、呼吸费力的状况。在急诊就有发现他其实已经有这个低血氧。查某翁婴仔住院1礼拜治疗了后，已经康复出院。疾管署提醒讲，今年新冠疫情流行的是比去年更较早，按算伫个6月进入高峰。虽然讲感染大多数拢是轻症，也是无症头，但是病情嘛是有机会发展做中重症。呼吁满6个月以上的民众会当注疫苗来提升个人的防护力。公司新闻综合报道。来看高雄林武透早有民众伫路边看到一只1米半的蛞蜍，赶紧通报这农业局来抓。原来这只蛞蜍是有人饲的，无细里走出来。另外，伫咧屋内也有民众饲的乌猪伫咧大路四界撞，搁再撞过红灯，险险啊，互车撞到，也因为已经危害到交通安全咯。警方当咧找这乌猪的主人，要解开罚单。12透早7点外，乌来区的乌中路已经变青灯，车辆准备要起行。不过对中华街迄边煞雄雄撞出来一只乌大大的动物，甲看较真的竟然是一只乌猪。这只猪就安尼清清公公伫车路四界走，甚至佫走入去附近国小内底，因为速度实在伤紧，看到的老师拢就是家己目睭花，哪样古猪伫学校走。其实耍猪沿着我们学校的围墙，一下子就跑出去了。那现场有几位老师跟小朋友看到。那老师跟小朋友看到是又惊又喜啊，觉得说山猪如果能进来跟我们学生一起上课，也是有趣的一件事情。虽望囡仔欢喜看到猪仔，想要甲猪仔做回上课。不过乌来分局表示，这只猪敢若是去互主人带转去，因为猪仔乌白走已经危害到交通，即卖当咧走找主人准备开发。另外13透早伫仁武，也有民众看到一只150公分长的蛞蜍伫路里走，惊一个是赶紧通报农业局。农业局表示，这只蛞蜍个主人饲伫工厂2年多，前一天甲刷出来桶仔，才无细致去互走无去。经查，该鳄鱼品种为眼镜凯门鳄，体长约150公分。下午，该鳄鱼之饲主郭先生已至动保处完成访谈笔录，并将鳄鱼领回。动保处呼吁饲主应善尽所谓管理责任。高雄连续2天有乌猪甲蛞蜍伫车路乱扫，有人感觉心息，加在无害人受伤。动保处呼吁民众厝内底停本爱关用好，若是违反规定，上悬会当罚15000块。记者柯家族柯朝阳高雄场报道。新地因为有科航园区的关系，若总发生火灾，就会造成真严重的损失。这火灾调查报告和判断就变加真重要啊！新竹市消防局火灾鉴定实验室最近就通过 TAF 认证，其中强化人员的专业能力、设备也个鉴定标准，是一摆通过认证上界主要的项目。厂房大火，消防局赶紧派人到现场拍火。火总算顺利拍花，出来的工课就是鉴定大火的原因。新竹应用科学园区是台湾的科技要地，上准这点，新竹市消防局扩建火灾鉴定实验室，也是大都以外
头一个通过 TAF 认证的火灾鉴定实验室。不管是相关的科技厂房还是我们高楼林立，可能现在目前碰到的一般居家用火的一个威胁，那其实这个火灾鉴定实验室的一个机制的完善跟我们的设备的一个提升，都可以为我们的市民朋友的生命财产安全更增添一份保障。任何一个火灾，它背后的真相是什么？起火的原因是什么？一定要用科学证据找出真相。更重要的就是能找出真相之后，我们将来怎么样预防火灾。实验室也针对科学园区厂房定使用的废弃液体管线、电池、金属等等的材料，增加新的仪器甲装备，各全台湾头一个有安装拉满光谱器材的实验室。鉴定分析出来比较有证明力，那再来就是说，我们的鉴定结果能够提供作为法庭上一个厘清责任的一个参考。那电键是我们这边你可以看到，我们这显微镜下面我会看到一个热熔痕或者是电气痕的部分。这个是我们从火场采集回来的物证，可以从这边迹象去发现到底是短路造成的，还是过热烧起来的痕迹。透过科技机器结合专业人才，全面提升火灾调查鉴定的能力。新的市政府表示，希望市府会当成做守护科技业公共安全上坚强的靠山。记者杜君豪新潮报道。全观众朋友来看过这新闻，讲到这菲律宾伫昨进行期中选举，其中前总统杜特地就算伫咧海牙国际刑事法庭的家角内面，依然是当选伊故乡的市长。咱若讲到这届大选呢，也互看作是马可仕和杜特地两大阵营的对决，会影响未来3年的政治布局。菲律宾12个期中选举影响范围真宽，为参议院、众议院到全国各地的首长甲议员，拢总18000外职位爱改选。上互人注意的候选人，就是前总统杜特地，伊因为发动老血反毒战争，去海牙国际刑事法院逮捕，目前还搁伫咧家家羁押。不过伊也是会当选纳茂市的市长。伫这个所在，杜特地甲伊的儿女轮流担任市长，已经20多年，选民无改变对伊的支持，这届得票是对手8倍外。Support for Mayor Duterte, ibuboto ko pa rin po siya kahit wala siya dito kasi hindi pa man siya convicted, no? 菲律宾的其中选举也互人看作是马可仕甲杜特地两大家族的竞争。小马可仕甲老杜特地的查某囝萨拉，2021年联合当选正副总统，不过两个人真紧就因为理念袂合，关系拍歹。萨拉捌放掉讲要买杀手暗杀小马可仕，佮因为渎职贪腐这个指控，去互众议院弹劾。参议院要伫后个月接手审理，若是有2/3投票通过，萨拉就会互人剔除副总统的职位，并且永远袂使担任公职，佮也无可能继承副业做总统。参议院这礼拜改选的12席议员有6席是马可仕支持的，杜特地背书的有4席。不过伫全部24席当中，萨拉若摕到1/3以上的高票，就会当保留副总统的职位。马可仕这边可能无法度如愿甲扭落来。专家分析，这届大选结果会影响未来3年政治局势，并影响2028年的总统大选。公司新闻由派准编译。美国总统川普10日出发要去到中东国家访问，这届会去刷乌地阿拉伯、卡达，也个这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川普出发进前也讲到，伊当咧考虑讲，这15敢要去到土耳其参加罗西亚和乌克兰的谈判。自北京出发要去中东国家访问，美国总统川普10日开始中东行，将会访问沙特阿拉伯、卡达甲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川普这次将会对加沙走廊甲伊朗等议题进行外交讨论。伊讲也考虑去土耳其参加15月举行的俄谈判。And I believe the two leaders were going to be there. I was thinking about flying over. I don't know where I'm going to be on Thursday. I've got so many meetings. But I was thinking about actually flying over there. There's a possibility of it, I guess, if I think things can happen. 沙国首都利雅得的路已经插到美国、沙国两国的国旗，准备迎接川普。川普这次的目的是要确保波斯湾产业国家的资款基金会搁在大幅度投资美国的经济。估计两个国家会签署几多项双边经济协议，包括美国对沙国1000亿美金的军售。So I think it's clear that President Trump sees the Kingdom of Saudi Arabia as a really important U.S. strategic ally.
I think he also sees the kingdom as important to obviously attracting inbound investment to the United States, which he has made an important part of his domestic policy. 这座飞机访问的卡达往消息计划提供一台豪华普金7尺8型喷射客机，做总统专机空军1号使用。川普也搁打算伫退位了，转交予伊的总统图书馆基金会，代表其退位了会当继续用这台飞机，引起道德争议。川普是讲国防部会得到免费的礼物，甲已经用40年的空军1号换掉。You know, we're very disappointed that it's taking Boeing so long to build a new Air Force One. You know, we have an Air Force One that's 40 years old. And if you take a look at that compared to the new plane of the equivalent, stature at the time, it's not even the same ball game. 被勇士回应讲，这礼拜川普中东行的期间，卡达政府未正式送这台飞机，也强调任何外国送的礼物，拢会完全遵照美国的法律透明处理。不过，国会民主党人是致函予白宫的法律顾问，讲安尼显是违反宪法内面的外国贿赂条款，也就是总统顶公职无经过国会许可，未使接受来自外国的礼物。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译。有美国和以色列商定国籍的亲戚亚历山大昨放放回去以色列啦。美国总统川普表示讲，这是一个真重要消息，也甲因厝内面的人强气。21岁亚历山大登记厝的迄一刻，母亲激动地走去，你甲伊揽宝贝后生总算回来啊！亚历山大伫加沙封关19个月，伊方认为是哈马斯所扣押最后一名也活着的美国公民。伫12日失控的这段过程，以色列暂停伫加沙的军事行动几啊点钟，好代志会当顺利进行。伊伫坐军用直升机登来以色列的路上，用手写标记，多谢川普总统，伊的家人也督促以色列政府甲谈判人员继续努力，互剩的58名人质也当登记厝。We'll get Eitan today. We hope that we're going to have other hostages released too. 亚历山大是今年1月以哈达成停火协议2个月，以色列3月18日突然对加沙发动攻击以来所释放的第1名人质。昨日迄日有人看到网面的哈马斯战士将伊交予红新国会工作人员，佮交予伫加沙的以色列当局。זה הושג בזכות הלחץ הצבאי שלנו והלחץ המדיני שהפעיל הנשיא טראמפ. דיברתי היום עם הנשיא טראמפ, הוא אמר לי, אני מחויב לישראל. 纳塔亚胡补充说明，以色列打算继续加强伫加沙的军事行动，而且未停火。一名哈马斯官员甲英国广播公司 BBC 讲，释放亚历山大是为着表示善意，是美国总统川普13访问中东进程，为着达成停火协议所做的努力的一部分，也为稳准人道救援会当进入已经互以色列封锁超过70日的加沙。公司新闻吴伟林编译。讲到这美中关税谈判降税有共识，切去到这美股4大指数来冲关，台股拜二呢就收在21330点，起200点。那台票汇率呢是落1.39角，收在咧30.455块。经贸办就表示讲，这台美关税谈判拢有伫咧进行，争取上界好的条件。那美国的财政部长贝森特受访问的时阵，伊就表示，和亚洲的贸易谈判进度拢真好，而且有讲到台湾有真好。受到美中谈判大降关税，国内美股4大指数收红，带动台股拜日开红盘，盘中捌大起超过18点，中场起伏收煞，收伫21330点，起200点。宽达股台积电收伫969块，起12块。关税的这个利空慢慢逐渐钝化了哈，那现在反而是翻多。那再来就是接下来有电脑展，520的就职大典又正好是在这个时候，5月的整个行情应该可以一路望到月底。分析师预期5月台股有机会搁调整观点，台票是连六变，收伫30块4角外。变1角10分9，对美中关税谈判，双方拢同意降115%的关税，外界也关注台美谈判进度。经贸办表示，台美关税谈判继续进行，会努力争取上好的待遇。另外，美中谈判了后，美国对中国税率也是有30%，比其他的谈判国较悬。中国油源存在生产地风险，有关美中谈判后续发展也要继续观察。
行政院长邓英泰就这部的时阵表示，台美关系谈判中，美国毋捌提过汇率，美国伫美债汇率拢有做准备，政府也有应用。央行总裁杨金龙逐礼拜拢会提交相关报告，强调台湾爱维持关键领先地位，技术紧留台湾产业才袂变空壳。我们未来的优势还是说，台湾的高科技的制造能力，现在几乎是在先进制程上面是无可取代的。是。那美国需不需要？美国需要。对于台美谈判，有专家认为，台湾甲日本拢是对美国贸易顺差国家，应该关注美日谈判结果，未来半导体关系爱同款，也毋过会依照制定有所无同。因为中国的成熟制程啊，产能过剩，已经警醒了威胁了美国的成熟制程、先进制程啊，对台湾、对台积电的影响啊，反而没那么大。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伫劳组论坛表示，美国甲亚洲贸易伙伴的贸易谈判进展良好，而且台湾有真好的提案。公司新闻采访报道。2025年世界卫生大会19号伫咧瑞士希腊瓦开会，台湾到今也未受到邀请。国内民间团体早起就宣布讲，会伫咧会场外口举办论坛，前副总统陈建仁也会伫咧论坛分享台湾健保30年的成果。2025年世界卫生大会 WHA 5月19就要伫咧瑞士日内瓦举行。虽然台湾到今也拢无受到邀请，不过民间团体参与也是无停歇。世大联合基金会13早起召开 WHA 全球卫生论坛起稿进程的记者会，宣布今年会甲国际组织合作，伫咧 WHA 场外举行几啊场论坛，议题会包括气候变迁甲对健康的影响。气候变迁啊，这个人类永续的问题，反而是会有这些非政府组织里面还能够保存一些能量。现在前副总统也就是现任的中研院院士陈建仁，嘛会伫论坛分享台湾健保30年来成果，也佮有甲未来挑战。另外一方面，民团嘛会透过推动台湾医疗外交甲观光结合，希望促成亚洲头一个会当坐游览船佚佗、挂健康检查的行程。邮轮渐渐从日本到台湾，那未来延伸到东南亚，也在明年延伸从美国到台湾。好，这个是我们在这个邮轮的一个观光医疗协会去做这样一个努力。全民健康覆盖最主要目的就是说，不管这一个人在什么样的时间、什么样的地点，他的健康呢都要得到全方位的必要的医疗照顾。民间团体强调讲，全球卫生资源当咧重新分配。加上美国宣布会伫2026年1月份退出 WHO， 而且袂阁纳会费，致使 WHO 恐惊会出现财务的问题。现在是咱台湾更较应该透过民间的力量，甲国际来制约，伫多边体系当中，以有实惠、有贡献的事务策略，持续来参与全球的卫生。公司新闻台北报道。国内最后一组核电机组核32号机运转接着17到期，这南北两党提出着这核管法修法，下晡讨论了后，核管法第6条修正案最后是3读通过。未来核电机组接着拿到期，经营者随时会当向核安会申请继续放，且接着有效期限上长20年。变作非核工园的日子是持续在倒头算，上尾一台运转的核32号机17运转接照到期，在野党无希望核电变作历史，提出核主管反应器设施管制法第6条的修正草案，下晡伫立法院做广泛讨论。那被立委强调讲，这是互执政党加一个能源的选项。不过执政党的立委随即伊讲，这根本就无在插核能的安全。要求换发的运转执照效期不得超过20年，在确保核能安全的情况下接轨国际。若经营者或主管机关只希望延长10年，也是可以只延长10年。把规则打开，让政府能在能源议题上多一种选择。今天是扭正民进党政府错误的能源政策非常重要的一大步。怎么会把我们屏东人讲的说我们好像屏东都是白痴？我们屏东人都喜欢核三厂，我们都喜欢核废料。那对你们来讲，你们认为说你们就是矮人一等嘛？核废料本来就该放在你兰屿嘛，核废料本来就该放在核三厂的屏东嘛。
国民众两党是提出修正草案的再修正动议条文，运转执照的效期满了后，必须要继续运转的经营者，就要向主管机关来申请，主管机关审查了后，同意换发执照了后，就会当继续运转。换发的执照伊有效的期间上长是20天。修正案尾暗暝的时阵，伫立法院三读通过。核子反应器设施管制法第6条条文修正通过。运转执照到期的核电机组照新法会当随时提出申请，台电讲，搁要等相关主法出来，才会当来评估后一步。一步一步看后续的执法修得怎么样。那主管的机关，他要求台电必须要检验哪些单位、哪些部分，那台电才有依法他去做下面的进行这样。全国会核平台是发出声明，强调这个修正案是替老旧的核电厂改套开后门，这个电启核电的意图，唔但核3，佮包括核1和核2在内，无得管核安的风险，无得插当地居民性命财产的安全，对这严正谴责和抗议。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川普要推动因美国国内呢，这药价上犹太这个政策，就专家伫咧警告讲，恐惊会害其他国家的药价来调悬，而且台湾的健保拢是用这上价价介绍来支付这原厂药啊，有可能会造成一寡药厂来退出台湾的市场。美国总统川普伫当地时间12日起宣布签署行政命令，将处方签给付的价数调降59%，要求美国政府甲制药业协商降价药品的价数，也就是将国内药价甲国外确实的价数扭平。美国提出药价最惠国的政策，所引起台湾药价烦恼。是不是药品要停产，还是数量要减少？延长药都可能，专利的药都可能，尤其美国到台湾的不可以取代的有72种，大部分就是癌症的用药。各界烦恼，为了配合美国最惠国政策，药厂会重新调整各国药品价数。台湾健保惯是用确实的价数给付原厂药物，恐惊因为安尼袂少原厂药物会选择退出台湾，也是药厂因为安尼减少生产量，甚至放弃生产，引起欠药的问题。开发性制药研究协会嘛提醒，新药啊恐惊影响上大。所以势必你的上市一定要比美国晚个几年嘛。比如说重大疾病，它目前台湾里面还就是以目前的治疗，它没有很多的选项的哈。那像这种药品就会受到比较冲击，会比较大。协会分析，美国药品消费金额都占全球的1/3，市场真大，比起台湾市场小。而且目前因为健保算的价数确实已经有新药啊延后上市，川普药价现在上落了后，恐惊更加明显，甚至会输给其他国家3至5年。我们的健保署都可以有一个机制，都可以反映到癌症的药，如果对病人有帮助的药，我想我们是绝对站在国家的立场、政府的立场，绝对要让它用在病人的身上。卫福部强调随时调整机制，业界是真希望政府会当提高健保的核价，安尼无全球关价抢药啊，台湾市场恐惊无法度应付。记者采访报道。演唱会票有本创法规范，卖黄牛票会互处罚。不过，这几日的签名会、见面会、握手会有卖票、卖黄牛票，说是无法规图好管。就民进党立委惊召开公听会，即听民众意见，因为好友讲有卖票的价钱活动，拢爱放入去本创法的规范，避免黄牛票争议。泰国组合领案今年6月要来台湾举办见面会，5月初10票一日开始卖，无到1分钟就买无，也发现明明是新名字，同一个身份证煞会使买2张。卖场表示讲，不管是政治啊正式卖票进前，中国网站出现黄牛票的争议，也是台湾平台有空胖，拢会影响卖场的权益。希望政府通过见面会这款形式活动放入文创法规范，安尼要减低黄牛嘛较有管道。这个伊表演的形式是足多元的，我感觉其实伊的票比演唱会票更较好抢，而且伊来台湾的时间可能一年啊无到100，所以都挺贵的。所以我感觉这个是爱甲这个活动见面会这个活动，甲你放在这个文创法内底，可以来做我们来降低这个黄牛的部分。另外，这个表出见面会主办单位有牵涉中资的背景，也无伫台湾设立分公司、子公司。经济部表示，境外公司伫台湾办活动需要台湾的厂商协助处理，但即卖因为买票平台有空胖，买场也烦恼会有各自外流的疑虑。
那同时，因为售票平台必须是台湾的公司，所以它受到台湾对于个资法的所有约束。一旦它提供了，就会触犯个资法，那也就会是一个刑事的处分。那有关于 iPhone 的话，这间企业我们查一下，它可能是支付业。那支付业的话，目前数位部它是有定一个数位经济相关产业个人资料档案安全维护管理办法，那它针对资料处理服务业是有相关的这个规范。针对境外黄牛票问题，主办单位无够透明，牵涉中资公司有立委定位这问题影响各自安全、文化主体性，也牵涉到国安的问题。民进党立委召开公听会，收集民众意见，认为演唱会以外其他展演也拢要严严纳入文创法。文化部针对修法的部分无正面回应，不过有表达会针对什么这部分进行辅导补助。记者梁亚夏桂林台北报道。高雄伫咧3天内发生2件食酒赛车弄死人的车祸。高雄市警察局10日开始进行大执法，全市38区加强临检，头一天就抓到26件食酒赛车。警方也强调下晡限期加强处理。再来！警方10日暗时伫高雄火车头执行食酒赛车的处理，这名姓关的查甫人酒测有0.28，互警方当场按照公共危险罪逮捕。因为小连续发生2件严重的食酒赛车事故，造成2人死亡、4人受伤。高雄市警察局对10日开始连续3天，东湾全市17个分局，第38区的食酒赛车热点大执法，头一暗就抓到26件。首日动员各分局共361人次的警力。针对各分局辖区酒驾热点热时，加强取缔。统计首日大执法，取缔酒后驾车共计26件。警方绝对会持续且无限期的加强执法。虽本强力处理是阻挡民众食酒赛车的方式之一，不过就是有人狂念唔惊，发唔惊。亲像这摆10月发生伫大顺路的死亡事故，食酒赛车姓洪的查甫人108年，就因为食酒骑车记测，汽车驾照嘛互吊销。不过也是激批评，这个食酒赛车甚至佫弄死人。有民众认为台湾的法律制度无够完善，食酒赛车代志会直接发生，除了法律轻判以外，上介重要的就是基本教育做不好。小孩子的时候，你要跟他讲说，以后就是出去以后喝酒，千万就是不要开车还骑车，一定要坐计程车。学校好像也没有教那么多这种，就是警惕你的事情啊。当然，这教育上面可能也是需要去加强的。台湾酒驾防治社会关怀协会表示，根据统计，高雄市今年1、2月因为食酒赛车造成的死伤人数，比去年同期加18个人。因认为是市府防治政策出问题。对此，交通大队表示，这需要宣导甲强力执法做伙做。自181年开始，高雄食酒赛车死伤的人数拢是年年减少，其中死亡的部分已经巨减5成。记者柯家祖、张勇高雄参报道。高龄化社会除了需要中介资源，这家属照顾时代心理负担，或者是面对死亡的心情，拢需要重视的。这家机关成港文教基金会邀请艺术家用这个基地来举办展览，希望用较轻松的内容，让大家感受到这场生命教育的意义。各种生活用品，世界而家拢是病倒的顶面，佮陪伴病人家属的各种心声。艺术家甲进前照顾病人的经验，用这种艺术的方式来布置，要让人知影厝内人照顾病人的时阵，因的生活甲心理的变化。正讲伫那靠陪病有一种驻村的感觉呀，但是较无共的，我唔是伫艺术村驻村，是甲厝人。跟家人一起驻村的感觉呀。艺术家表示，这场合作大家拢来看厉害的展览，重点是人甲社会长照议题，亲像用保健食品扛的壁，就是要来表达甲保健食品当食品食的经验，拢是要互看的人会当了解照顾者的感受。我觉得这个艺术蛮疯狂的，可是它又有那种，就是会让我感觉出来他想要表达的意思，就很神奇。上面全部都苍蝇的那个船，为什么？因为我认为那个作品很特别，看到就想到家己的物啊，家己的生活，希望家己哩未食药进前，会使好好整理家己的物件，互家己的生活会使离健康、快乐的状态。这场展览为5月13开始到7月初6，伫新港文化馆内展出。新港文教基金会表示，即马是高龄化的社会，希望透过这场真特别的展览，会当互大家更加理解病人甲陪伴照顾的家属因心内的想法甲负担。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
由高中生成立的团体中华救路行动，举办这少年人真宽阔的活动，邀请这白色恐怖受难者简中生，加27部队网界主编洪品娥来分享到这白色恐怖迄段历史，希望大家会当加讨论公共议题，站出来关心台湾的历史甲未来。白色恐怖受难者简中生分享过去互警察掠器官的经验。伊是1947年出世的，伫高雄读册时阵，因为涉嫌牵涉到叛乱罪，被关7年。1974年出监了后，有将近20年的时间拢受到监视。迄阵仔是安尼想讲，哎，好过就好啊，7年就准煞。但是转来了真吃力，迄管区警员差不多2-3天就来。上班1礼拜就来，安怎去到倒位上班，去倒位做工课吼，就去甲头家讲袂使请我。高中生成立的团体中华救路行动，举办一场少年人宽阔活动，邀请白色恐怖受难者前辈，各27部队网界主编洪品娥来演讲，希望少年家会当站出来讨论公共议题，关心台湾的历史甲未来。你若是对这个议题有兴趣，你就应该就是主动来学习。其实即摆网络的资源嘛足多，册嘛足多，电影嘛足多。真侪阮学校的同学拢感觉白色恐怖是一个考试会考到啊，学校老师会讲到的物件，只是一个过去发生过的代志。伊其实跟咱的民主、跟咱的转型正义有真大的关系。中华救路行动表示，行政院去年核定5月19是白色恐怖记忆日。虽望这阵纪念日甲这日实施条例修法无纳入这项纪念日，但是希望透过活动，让大家继续讨论这段历史，为过去人权受到压迫的故事，了解台湾民主这条路是安怎行出来的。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国家人权博物馆主办的2025绿岛人权艺术季，这5月17起过，即届邀请到国内外23组艺术家做伙来展出，希望透过艺术创作，唔但是了解白色恐怖历史，也会当看展览来反思人权甲自由。这艺术作品伫白色恐怖绿岛纪念园区展出，有影片、装置艺术。图画等等，这是2025年绿岛人权艺术季的展览内容。今年的主题叫做149海里的时间对抗遗忘。主办单位讲，149海里就是政治犯对家人坐船，防载去绿岛的距离，惊民众袂记得过去伫绿岛发生过的代志，所以希望透过艺术品，互大家了解。克罗埃西亚的 Andrea。那它是针对他们国家过去在共产主义时期有专门关押女性政治犯的岛屿，你会看到在世界另外一端有一个像是镜像的一个世界去呈现。伫白色恐怖迄个时代，思想甲自由互人压制，时间愈久，历史就会渐渐互人忘记咧。策展人表示，艺术作品毋但是作品，也会当拍开记忆甲对话的空间，互民众来反省历史。嘛，毋望世上有共同价值的国家同齐为人权拍拼。他不是要淡化那个悲伤，他也不是要淡化那个愤怒，他是希望透过艺术来让人与人之间了解当年受难者他们的心情。绿岛人权艺术季对2019年办到即马，今年的展览对5月17开始。毋但有台湾的艺术家，嘛有对马来西亚、香港、越南等其他7个国家来的创作者，总共有23组31位的艺术家来参加。记者柯永哲台北报道。台南市教育局结合着民间团体，斗阵伫咧推设台语戏剧巡回列车。这个月呢，会巡回10间学校，用趣味的剧情甲活泼的表演方式，打造一个浸水式的无期环境，要互囡仔若看戏若学台语，也要鼓励少年人愿意开喙讲台语。土地无去佚佗，土地讲趁无人伫咧，走去找财神爷斗阵食鸡腿，结果2个人就安尼3暝落来，甚至佫互人误认做圣诞老阿伯。这出土地无无伫厝是南明故事林协会家里分组团今年台语戏剧巡回列车的新戏，剧团加入济俗眼、健康观念、舞蹈元素，打造浸水式的无语环境，大家囡仔看甲笑嗨嗨，一边看戏一边学台语。看这戏。
哦，好啊，学到真多，很好玩，然后又可以学台语。安怎讲？譬如讲，伊倒位感觉足熟悉的。土地公和圣诞老公公。你能透过这个活动里面吼，伊足简单啊，足快乐去学习。安会获得足侪经验安尼。为着要甲母语向下定根，台南市教育局近来结合协会合作，推动台语戏剧入校园。按算5月份会巡回10间学校演出。教育局希望透过趣味的戏剧表演，让囡仔学台语无负担。另外，剧团演员发觉，这阵囡仔的台语程度渐渐退步，因认为透过活泼甲趣味的方式，会使提升学生开喙讲台语意愿。活动办了真好，就是为细汉就开始训练伊，会当听台语啊，是讲台语安尼。看起来囡仔拢不管是几年，不管是幼稚园啦、1年啦、3年的，像较拄仔这是3年，因为跟阮的互动就足好的，就安尼学的因啦吼，爱讲目镜伫遮爱比。协会指出，虽然目前主要是伫台南各校园咧做巡演，不过因近来嘛开始伫社区推广，邀请时代指挥演戏，因讲未来有机会，希望剧团会使拓展到外县市，让台语继续传承落去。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日本佐渡电大学的查甫啦啦队成员，就算出业到社会啊，也是有继续伫咧练习。因穿西装表演，除了伫咧日本国内世界演出，甚至去到西班牙和英国的选秀节目，大家是拢真学好。伫贸易公司上班的四本创业人是一个平凡的23岁上班族，平常时伫公司认真工作拼业绩，下班嘛无得闲。伊固定去体育馆，毋是为了健身，是为了练习学演队的特技表演。平日は頭を使って、で土日は体を使って疲れるっていうので、疲れる部分が違うのと、やっぱそれぞれがどっちかがうまくいってない時もどっちかがうまくいってたりして、心の健康にはなってるので。全然疲れが残るとかはないです。这队叫 Chess Remains 男子学演队，2023年成立。虽然这2年的时间，不过这个由早稻田大学学演队校友组成的团队，有良好的合作共识。38人，各行各业拢有，年纪为22岁至34岁，做伙一再磨练高难度的特技动作。无论是做人体金字塔，还是迄关7公尺的特技，拢会当真流利完成。身躯顶的乌青，也是去钻到，这拢是真侪该挑战的证明。いや最初は怖かったですやっぱり。でもやっぱ慣れていくと、あとは結局やっぱ絶対取ってもらえるっていう安心感はあるので、なので技に対しての怖さは今はもうないですね。Chess Remains 的造型真特别，穿西装甲领大进行表演，整齐动作各加甲人迄悬的特技，表现出真特别的魅力。创办人表示，西装是日本上班族的战袍，对团员来讲，嘛代表是自由切换、无共人生的对望模式。逆にそのスーツを着て、自分たちの好きなことを思いっきりやるパフォーマンスで表現するっていうのが、なんていうんですかね、対比になっていいんじゃないかなっていうので。あえてスーツを選んで演技をしてます。Chess Remains 互人邀请为运动比赛加油热场，嘛到各大活动去表演，因的精彩演出甚至红去海外。2024年参加西班牙达人秀，5月晋级到英国达人秀的总决赛，得到真侪掌声。因的热情也感染观众，证明对家己喜欢的代志认真表现，拢会当定义家己的人生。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各位观众朋友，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22度到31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0度到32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2度到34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1度到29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1度到29度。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
了。